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樱桃，我的直播间 ID 是92802，今天给大家唱一首《不完美小孩》。喜欢的宝贝们可以帮我点赞、评论、转发哟！这首歌送给92802所有的兄弟们，送给我的旺财小分队们，爱你们，么么。我的笑灿烂像阳光，当我的梦做得够漂亮，这世界才为我鼓掌。只有你担心我受伤，全世界在等我飞更高，你却心疼我小小翅膀，为我撑起沿途休息的地方。当我迷失像个完美的小孩，满足所有人的期待，你却好像格外欣赏我犯错犯傻的模样。我不完美的梦，你陪着我想；不完美的勇气，你说更勇敢；不完美的泪，你笑着擦干；不完美的歌，你都会唱。我不完美心事，你全放在心上；这不完美的我，你总当做宝贝。你给我的爱也许不完美，但却最美。谢谢你们支持，谢谢就是现在在92802所有的兄弟们，谢谢你们愿意陪伴这个不完美的我，让在外面的人都想看我飞得更高的时候，你们却在担心我飞得累不累，真的很感谢你们，谢谢。然后这首歌因为今天是专场，然后那个特地就是这衣服都换了，突然就想录一个这个，因为我记得上次直播的时候唱这首歌都快唱哭了，然后今天想好好唱一下。你们也知道我唱歌本来就不好听，但是希望大家还是能喜欢，自己人，爱你们，希望我们的卧槽小分队以后能越来越强大，吼！